拍太多了，拍了几百个，发不完了。哦，金刚舞啊？不是的，不是。长啊，长形啊。这个比较老哈。哦，这个是我一下搞忘了。3只小老虎，当然拍他们。你看跳那个转身那些根本就不需要，他们之前在德国的时候根本不需要排练，动作很整齐的，想跳什么都基本是心有灵犀一点通那种，根本就不需要排练，那些都不需要。来，没有跳过的来。他我见成家的啊，我见叫他们要成家的，晓得要求。要我这些这个。这个是谁呢？这个是谁？对吧？哦，这个。
上口那个。这个小朋友跳得好，3个。他那个舞蹈跳起来，这个歌都是比较老的，但是好过一段时间出来，感觉又不一样了。我话筒没带呀，我的那个 DJ 那个没带话筒。这个，那个没穿丈夫那个，这个小的，有点矮的那个。哦，是这个。这你看没有？你没穿丈夫那个吗？哎呦，是吧？丈夫就不对了。但是还是应该在读书，应该是。这尾拍好。放心。全是，这个可以吧？永贞跳的歌。
好久放大整切噻，好久没放了。那个我要羊血儿看。放那个嘛，大整切，好久没挑了。哪个？大整切，今天最火的那一首。还有一首，这首吧。说嘛，我看下次吧。叫下去卡算了嘛，下去卡。还有6分钟。什么？什么的？听你说的什么东西？他喜欢这样的。其实这个动作挺好的，有没有？挺酷的，跳的。你说的啥？我没有。还有那种低阶版的。小十二步在哪里？我也不知道。太多了，是我的这个经典动作。放纵过去，跳舞太多了，几百首选不完。他们之前说500-600首应该不止。这个划船呢？这个伴奏好听，这个。还有一曲，还有3分钟，3分钟，27了。哎呦，那个没跳的。反正都热到现在了啊，再继续。
会跳的应该是不想跳吗？这个还要跳吗？啊，不跳了。他不跳了，太累了，累到了。这个好好笑啊，这个小。